咖啡要汁儿，听说蓝瓶子要在上海开咖啡店了。要说今年啊，在上海最期待的咖啡品牌，那肯定是蓝瓶子咖啡。该来的咖啡品牌都已经来了，就比如同样定位的日本的百分号的咖啡，在全国啊已经开了大几十家门店了。那蓝瓶子今年才即将要在上海开出第一家。我相信有很多人知道这个品牌，但是呢从来没有去过他们的门店。那我呢也只是去过首尔、洛杉矶和纽约这几个城市的店，那所以呢我就从我去过的这些门店，我自己的一些经验来带大家云体验一下 Blue Bottle 不同城市的店以及他们不同时期开的店是怎么样子的。那虽然蓝瓶子在2017年的时候就已经被雀巢收购了，对，没错，就是那个你每天都喝的速溶咖啡的那个雀巢。那但是呢雀巢并没有干涉太多的这个品牌的运营啊，那只是注了资买了股份。那品牌呢还是他们的创始人 James Freeman，他在实际的运营管理。那我第一次去的门店呢是洛杉矶的蓝瓶子，因为蓝瓶子创立在美国的西岸嘛，所以说西岸有不少的蓝瓶子咖啡啊，它的门店都比较久。很庆幸我去的那家是一家旧旧的店面，咖啡机都是手动的，需要咖啡师自己来控制这个萃取的时间，这还是很考验这个咖啡师的这样的一个综合能力的。Decaf, right? Yes.How's it going? Good. Pretty good start for you. 他们这边还有这种低音的咖啡。Two New Orleans. Two New Orleans? 12 ounce or 16 ounce? 12 ounce and then open. 这边的整面架子都是卖的这些器具，后边这边是一个他们烘焙咖啡豆的，这边是吧台，然后这边全都是玻璃。他边咖啡师告诉我说，之前他们所有的咖啡豆都是在这边来烘焙的。那为啥我说我庆幸来到的是老门店？因为这家门店里面啊，它放了有2010年的 Michael Phillips 的 WBC 的世界总冠军的奖杯。那 Michael 这个小哥老大哥，那他之前是经营着自己的咖啡品牌的，叫 Handsome Coffee， 就是大帅逼咖啡。因为他的确还挺帅的啊，就是他拿了 WBC 的冠军之后呢，就加入了蓝瓶子，就一直负责蓝瓶子的这个咖啡技术的品控。那只要是蓝瓶子新开的门店，他都会自己亲自上阵培训这个咖啡师。那我猜不出意外的话，上海新开门店的时候，他应该也会过来培训咖啡师。我昨天晚上我在 Instagram 上边，然后呢我发消息给 Michael， 我把我之前去洛杉矶和韩国首尔的这些视频发给他看，我问他会不会来上海，他说他暂时没有来上海的计划，不过如果后边他有什么消息的话，就是我们可以保持联系。我就在想，他如果到时候来上海，我们可以约着见个面，约个采访之类的，就挺不错的。那我去的洛杉矶这个店呢，它是比较这个社区感的，菜单很简单，只有两排 espresso 一排，就是意式基底的分成一边，滴滤式的分成另外一边。蓝瓶子的门店啊，它的菜单上都会标注热量，就比如大家经常喝的拿铁是60到230卡之间。那他们也有提供一些烘焙的面包啊和简餐啊等啊食物，都会标注这个热量。咖啡的价格嘛，拿铁5刀，冷萃的小杯的4.25刀，大杯的5刀。贵不贵？弹幕发表一下你们的看法。那蓝瓶子给我的第一印象是那种很有亲和力、有人情味的感觉。为什么这么说？最主要是有免费的咖啡喝，他们送了我一杯我觉得还蛮特别的一杯咖啡，叫 Cortado。 我当时还不知道这杯咖啡叫啥，因为他们菜单上是没有的，有点那种隐藏菜单的感觉。咖啡师呢还特意的就是给我科普了一下，当时趁他们中午休息的时候呢，我还跟他们咖啡师就随便聊了聊我们国内的这个咖啡市场。那当时我说中国市场发展很快，他们应该很快会开到中国的。那这一晃3年过去了，蓝瓶子终于要开到上海了。Do you want to go Shanghai or go China? I'd love to visit Shanghai. Yeah. I'm hoping at least to get myself to Shanghai, and then if Blue Bottle can get there in the next year or two, that'd be awesome. Yeah. That'd be really exciting. I can't wait to see it. Yeah. Same. 那接下来我说一下我去过的纽约的蓝瓶子，它有啥不一样的地方？纽约的这个蓝瓶子，它有很多家，也有10几20家，有设计的很漂亮的大店，也有这种小小的没有几个座位的这种外带店。那给我印象很深的是一家简约的开在世界贸易中心旁边的那家设计的很新的店。这个蓝瓶子不同时期开的店啊，感觉是
完全不一样的。那这家店的这种咖啡的设备啊、吧台啊、装修啊、客座区啊，感觉跟西岸的我去过的那个旧的就完全不一样。那我当时说我要买咖啡豆，他们有专门负责这个介绍咖啡豆的人，很热情的给我讲咖啡豆的产区啊、特点啊、味道啊。咖啡师小姐姐也是真的漂亮，所以说呢，我买完单我还逗了一下小姐姐。Do I like my head? Yeah. Oh yeah. Are you a dancer? Yeah. 他竟然还有那么一点不好意思，嗨。后悔当初没留个联系方式啥的。再接下来呢，就要说一说我去的韩国首尔的蓝瓶子咖啡。哎，对了，你们有很多人一直给我发消息说喜欢以前的发型，那也有很多人发消息说喜欢现在的发型，那你们到底是喜欢以前的还是现在的？那他给我的感觉是更加本地化，装修啊就很亚洲的感觉，从选址装修就融入了这种韩国本地的元素。那另外像蓝瓶子咖啡，它的门口啊基本上都会放一个小的这个蓝瓶子的牌子，这是很标志性的一个元素啊。走进去之后，你就会发现他们设计的很巧妙的地方，它一楼是一个展厅。那其实我在意到蓝瓶子所有的门店，它都会有一个专门展示周边的一个区域。那这家店因为很大，整个一楼呢都是展示区。Excuse me, can I leave my luggage here? Thank you. 二楼和三楼功能也是分开的。那二楼主要是卖意式咖啡为主，那整个风格也是这种简单的浅色的色调。那所以呢，基本上都是年轻的小哥哥和小姐姐喜欢待在二楼。我看三楼还有，我们去三楼看一下。那三楼呢，主要是以虹吸壶和手冲咖啡为主。那整个装修的这种风格呢，是深的色调，所以说基本上都是年纪大一点的小哥哥和小姐姐喜欢待的。你看三楼的这个椅子是长这样的。那我就发现啊，韩国这个蓝瓶子的店面和美国的这个运营啊不太一样。那到了韩国之后，他们有这个虹吸壶咖啡。哦，这边是一个虹吸壶的吧台 ，Siphon Coffee， 是从上午的10点到下午的1点，也就是说它这个虹吸壶只提供到下午1点，就不再提供了。对吧？还有这个现做的这个华夫饼，那店里售卖的这个咖啡豆也不一样。美国呢都是以这种不封口的这种分装的咖啡豆为主，那韩国这边呢，它就是主要是以预包装的、已经封装好的这个咖啡豆为主。那另外呢，还有这种罐装的这种冷萃咖啡。还有一个有趣的现象，就是在首尔的蓝瓶子，大部分客人到这边都是冲着打卡拍照来的。来的客人有70%-80%都会在那个 logo 的那个地方有凹造型，那可能。就是一个新的品牌来到一个新的市场了之后，大家觉得会有新鲜感，所以说我已经能想象到上海店开出来之后的景象了。这生意也太好了，哇塞，人塞都塞不下了。 Sorry， 二楼的整个感觉就是更年轻一些，而且节奏会稍微快一点，因为它的椅子凳子都不能常坐，还有一些地方是站着的，像这边都是比较站着的。窗户这边真的非常漂亮，非常非常非常漂亮。OK， 今天带大家云探蓝瓶子的就到这里，那希望大家能够关注我们，等到上海开业，我们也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带来上海店的视频，大家期待一下。 Coffee is not serious but life cheers。